肝移植及淋巴癌案例。邱太太1985年从台湾到美国留学，毕业后在新泽西州工作居住。2010年4月份时47岁，在一次臂肝超音波追踪检查时发现肝癌。医生建议立即到医院开始治疗。6月份做了肝局部化疗及血管栓塞手术，同时做肝穿刺证实有肝硬化，不适合局部切除，只能等待移植。一年后，2011年6月便做了肝移植手术。肝移植手术后到6个月，发现右胸有肿瘤且成长迅速。在2011年12月经照 MRI 及穿刺后确认为淋巴癌。肿瘤科医生认为是抗排斥药引起，经肿瘤科医师在与肝移植医师几番讨论后，决定降低抗排斥药药物剂量，并开始注射 B 细胞单克隆抗体。治疗约三个月后，肿瘤大致消失，但是每日仍经常头痛、腹胀、全身无力、血小板数量超低，无法正常做事。过了六个月后，有一天，2012年11月份，由于连续数日腰部疼痛且恶化加剧，便在住家附近的医院入急诊。照了 CT 后，判断为淋巴癌复发于下腰部，建议转院就诊。由于邱太太不愿化疗，肿瘤科医师勉强同意再次使用 B 细胞单克隆抗体，但是警告若再次复发则必须全面治疗。两个月后，2013年2月份，肿瘤大致消退。肿瘤虽然暂时解决，但是邱太太还是介在两难之间。抗排斥药要吃一辈子，吃多了会引起多种癌症，吃少了却又会引起肝排斥。2013年9月份，邱先生无意中在网上看到张医师原始点演讲，觉得需进一步学习手法，可惜刚刚错过了张医师在新泽西州举办的原始点训练课程，只能按照网上手法视频自行摸索。10月份，家人在台北来电告知父亲得了肝癌，虽然担心旅途劳顿可能导致淋巴肿瘤复发，但邱太太还是决定在先生陪同下回台北照顾父亲。买好机票后，经友人打听，得知新泽西州原始点推广处的电话，蒙该处负责人当日紧急教导了三小时后手法后，隔日便搭机回台北。在台北期间，除了照料父亲，也抽空带着父亲去了三次台北的基金会，其中一次是11月7号重症咨询。邱太太与父亲双双登记向张医师请教。张医师指出，肝转移排斥问题并非如西医所言，而抗排斥药也是有害无益。在衡量利害关系后，邱太太当日便决定全面停药。回美国后，由于劳累及时差调整，身体便开始感觉不适。约两周后，发现左胸有肿瘤，有25美分铜币大小，几天下来快速扩大。邱太太知道淋巴癌再度复发，但还是不愿去医院化疗，于是在家专心用原始点疗法处理，一天由先生按推全身三次，另加强肩胛骨边缘特殊点，同时喝浓姜汤，温敷运动，全面认真进行。刚开始按推原始点时，有数个痛处感觉如有纽扣压迫一般疼痛难耐，但持续两周后便感觉按推后肿瘤有变软倾向，信心倍增。继续施作原始点疗法后日有进步，终于肿瘤在四周后消失不见。至今日止笔，停药已9月有余。
中间虽偶有不适，均能以原始点方法解决，未曾吃过一颗西药。现在体力恢复良好，夫妇俩除了平日运动之外，也在新泽西州原始点推广处积极参与各种义工活动。